嗨，大家，这个视频和大家分享一下我出差一周行李箱里面都拿的衣服。先从我身上的说起吧，我身上这两件都不算是我拿的，因为算是我这两天到之后刚买的。这一件是 Lululemon 的一件打底，然后它是whole tie long sleeve 这个系列，超级舒服，非常推荐，弹性很大。这一件有同系列，我夏天有买过一件短袖，就很修身，显得你整个人很瘦。然后这条裤子是我今天在 Backcountry 买的一条 Gramsci 的裤子，就大家看那个影子也能看见。它这个品牌其实之前我和大家分享过很多次，他们家做衣服的一个非常标志性的就是这款腰带的感觉，就是这个品牌。然后它的下面有一个攀岩人的这样的一个标志。那说完我身上的这两件之后，和大家开始分享我这一次出行带的外套。这边的天气大概就是十几度，湾区的一个气候嘛。然后我带的都是这种春天、秋天的衣服。第一件是这个西装，这个是 Anderson Bell 的一件男款西装。如果熟悉我的人也知道，我其实已经穿过好多次了。它就是超大，那我觉得它整个穿之后会显得很板正，还挺帅气的。尤其这个颜色和这个格纹就很经典的，完全不会过时。第二件也是一件 Anderson Bell 的男款的外套，像这个外套就是属于，它是这种条绒系列的，就属于我也能穿，然后我的同学也能穿的这种。喜欢它这个衣服前面牛角扣的一个设计。然后第三件是 MHL 的这一件羊毛的外套，然后我觉得它就很适合这种，开春的天气穿，然后套一个围巾就好了。说起围巾，这一次带了两条，第一条是 MHL 的这一条灰色的羊毛围巾，它这条很方便，就是它这块会有一个开口，然后你把它这样子穿过来。就好了，就很简单，但是很实用的一条围巾，是 Zara 的这条羊绒三角围巾，这样，就是有一个小搭配的感觉嘛。有时候在室内的话，如果，其实我发现这边室内都还挺冷的，你可以把外套脱掉，把这个就可以这样搭在你的身上。接下来是两件风衣，第一件就是这个 Hydami，这件就是超级适合大城市的感觉，然后或者就是说很 70s。再一件是这个，它其实是它的品牌是 Nanamika，然后它是一件其实是一件男款，是我觉得这件风衣你穿的时候，你就是把上面这样子系，然后下面不要系。然后它这件风衣的面料是 Gore-Tex 的，所以就是你下雨啊什么的话都不用怕。最后是一件我觉得现在只要是我就是逢出门必带的一件衣服，就是鸟的这一件背带，这是属于你防风，然后防雨，然后再加上美国这边，就是你出门，说不定你就要去爬个山啊，然后去一点户外的情况，然后有这种东西，你也不害怕天气会怎么样。然后接下来给大家分享一下裤子，这条裤子我超级推荐，它是一条 Lululemon 的男款。相信我，就是我觉得 Lululemon 的模特没有穿出这条裤子的好看度。就这个裤子，你一穿之后，需要把它这个下摆给它稍微卷一下，就看起来特别的休闲。然后，并且它这个面料也很好，摸着，就这种布的面料，就是随意这样踩一双运动鞋，就真的超级休闲。第二条裤子就是李维斯的这条，然后它的版型是 Ribcage。我下面配这双鞋，就前两天发的那个视频里，7over9那双鞋子真的超级舒服。我这两天出门都穿它，靠它逛街什么的。我觉得春天踩一双这种鞋就真的很合适，你就看着就是很 chill，然后很不费力的那种时髦。然后像我，比如说外面配一个那个棕色的西装，这一身就很搭。
这条裤子就是 Studio Nicholson 的，是我去年买的，然后同款我就买了三个颜色，然后它就是直筒很舒服，你怎么搭配都可以，然后它的面料也是有一定的厚实度的，所以就很适合于冬天这个季节去穿，然后它腰部这个设计就超显瘦。下一条裤子也是 Studio Nicholson， 然后我觉得像这个裤子就是搭配任何的衣服也可以，然后我做飞机一般会特别喜欢穿它，然后它的面料也特别厚，他们家这个版型是很经典的 Dorani 他们家这个版型，我就很推荐。嗯，这条牛仔裤是 Dress Van Noten， 这次就是拿了两条牛仔裤，但这条我目测有可能这一次穿不太上了，但我就是还是超级喜欢它，我觉得就很时髦。上衣的话，先是拿了一件这个 Studio Nicholson 的衬衣，然后它就是一件藏蓝色，然后很宽很棒的这种，超级喜欢它的后面，就是感觉别有洞天在后面。拿的唯一的一件毛衣，这个是Margaret Howell 的，我喜欢它这块。然后一件 Nine Bean 的卫衣，这个卫衣我已经穿了两年多了吧，但是还是依旧很喜欢。然后它的面料我就是感觉洗很多次都还非常好，因为有些卫衣我感觉洗的越多它就会稍微有点缩水且会变硬，但这个就完全不会，且这件卫衣现在还可以买到。拿了一件白色的这个衬衣，这个衬衣是我前段时间在 The Real Real 买的，它是一件那个 CDG 的衬衣，怎么感觉有点像厨子，外面配这种马甲就特别好看，这个马甲是海带蜜的，后面也是别有洞天，这两个可以就是让他们永远的待在一起。然后鞋子目前为止就拿了四双，但是一直在高频率的穿两双。先说这个吧，这个是阿迪达斯的这一双鞋，和Wales Bonner 合作的这双鞋。然后是这一双 Ganni， 这个就是可以配我刚才和大家分享的 Dress Van Noten 的那个牛仔裤，因为它特别厚嘛，就很适合。这两天一直在高频率穿的第一双是这个 Onitsuka Tiger 这双鞋，还有一双就是 Seven or Nine 的这双鞋，这就是这一次带的四双鞋。那好了，这一次旅行出差带的衣服就是这样咯，拜拜。